不不不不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大王啊！对。所以我们现在呢，要赶快先把他送去上学。不要的出去，不要的了。啊！你看你儿子有个脏。哟，都是食物。他被装反了，他上面有写 R 跟 L。你看你，啊，你刚刚有看说明书吗？看假的，对不对？好的好的，最近呢我们又买了一样东西，而且这个东西呢是不换不行啦，就是布布的汽车安全座椅。哦，原本的那张汽车安全座椅真的用了好久，从他出生用到现在也已经三年了，我觉得已经把它用到淋漓尽致了。我还带他去洗澡过，没有办法，不洗不洗，他吐了，吐了乱七八糟。大家可以去看这支影片，因为他吐带他去洗了一次，他不洗我们全车就会一起 吐,、哦、一起吐。那我们就现在就是送布布去上学哦，先带大家去看一下布布现在坐的那一台汽座，先带大家看他现在坐起来是什么样一个状况，为什么一定非得换不可。Let's go。I want you back here with me. We never should have said.好的，首先呢，大家可以先来看布布坐这个安全座椅呢，是从他出生用到现在了。这个是 Africa 的安全座椅，我觉得蛮好用的啦。它呢是可以转360度。那其实这种安全座椅它有非常多种，那像这一种，布布，你这是什么表情？布布有好挤吗？有好挤吗？现在这里已经顶到最上面来了。那个。没有办法在晚上。它其实这个后面是可以上下，但是已经是最高了，肩膀已经快顶到这了。那其实对于小小朋友来讲，可以360度是非常方便，因为你抱小孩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转过来，然后把它抱起来。那布布现在已经长大了嘛，所以其实转不转，我觉得倒是无所谓了。他真的坐不下了。对，他这一个是真的真的已经坐不下了。原本的这一台它可以承载重量是15公斤左右，现在布布已经15公斤了，使用年龄是0到4。对，那每个小孩长大的大小快速不一样，那布布也差不多快四岁了，所以这一台算我们把它用到淋漓尽致，它也算呢陪伴布布成长，从很小很小很小的时候到现在，而且它是可以往后躺的哦，它是等于等于这样，对。那现在布布不需要躺平了，也不够他躺平，也不够你躺平了，你的脚太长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呢要赶快先把他送去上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先赶快送他去上学，然后我们的新的汽车安全座椅呢已经到了，我们等下去把它换过来，等他下课的时候再看看他坐起来感觉怎么样。那我们就先送他上学 ，Let's go。好的，我们来跟各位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林口的大雾。天哪，这几天的大雾真的是很夸张哎。默默现在是觉得为什么我不在停车场拍拍，要出来拍？我说这样在云里雾里，感觉自然的滤镜也会更美丽。你以为你会成为王子吗？不会好吗？毕竟看我们的频道呢，有很多妈妈爸爸，所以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再给你一次机会，你还会挑这类型的安全座椅？会啊，拜托，360度转很重。对，这一台最大的特点，就可以坐到4岁，3到4岁啊。然后它可以躺，躺的话是怎样躺？这样子。啊，你看你儿子有个脏，哟，都是食物。那时候布布的新生儿时段的时候，他躺的话就可以这样躺，但是这个功能大概只用了一小段时间就没有用了。然后他有第二种模式，是比较斜坐一点，包覆感比较重一点。对，然后是向后坐的，就是他基本上是可以360度旋转。其实我个人觉得啦，安全座椅这种东西，当然安全我相信只要不要买杂牌的应该都还好。像 Africa 呢，它的安全系数也是非常高，这一台的特性就是它可以360度转，也可以躺下，也可以怎么样，但是有另外一种我觉得非常适合新生儿的，就是它可以变成一个篮子直接抬走。可是那个有限年纪啊，对，就是只有新生儿的。那个的坏处就是它用的时间没有办法像它用那么久，这个是大概用到4岁。其实小朋友呢，
来到了四岁以后，准备进入五岁的阶段，他就会进入另外一个就是已经是半兽人的阶段。那小人阶段，对，小人阶段，到那个阶段呢，就应该要换一张新的椅子了。以这一张来讲，我记得它是20000多块，你用了4年，其实已经算是很划算了。而且如果你很常出去的话，就回本了。主要是因为年纪还小的时候，脖子跟头啦要多保护，一个刹车转弯。哦，这得倒水。所以呢，这一台呢也就正式的要从我们家退役，要去到我们这一台即将要去到另外一个家庭服役。那接下来我们就要来跟大家介绍我们家姑姑的新坐骑。所以你要先把它拆下来。对，我们要把它拆下来。去吧，好。好的，那我们接下来呢，布布要乘坐的神驹呢，就是我们 Kiko 的 KidFit 成长型的安全器座。那这一台呢，就是非常符合布布现在目前正好需要更换的使用时间哦。简单来说，这一台可以从3岁直接给它用到12岁，体重呢15公斤到36公斤，布布刚好满15公斤，所以现在用起来刚好用在最前头，提早进场，提早享用，直接可以给它用满个差不多9年10年的时间了，所以是非常非常的划算。那默默现在就来把它打开吧。哇，哎，它这椅背感觉像赛车，你知道那种赛车的那种座椅。其实它是有两种模式的，等一下就可以试给大家看。这是椅垫的部分。好的，其实它的零件蛮简单的了，两个扶手，扶手其实也就是把它直接，对，扶手上去以后呢，它这个还有两个杯架，这个很实用。Okay， 它被装反了，装个杯架也可以装反了。它上面有写 R 跟 L。你看你，那你刚刚有看说明书吗？看假的，对不对？这就是它椅垫里面的几乎所有的零件。椅背的话呢？好，他现在在看说明书哦。啊，丹丹，等一下还是有可能会装错哦。简单啊。你确定哦？哎，它这里有一个凹槽的钩，然后是扣在这一根上面。但是呢，刚开始你要让它躺平进去，先扣到位置了以后，为什么要有这一块？它是分开的，所以它这一块呢，如果没有这个东西作为中间挡的话，它会有一个空，就是会空空的，甚至有可能会撞到这个塑胶板。所以呢，它这个是这样，把它，哎。哇塞，放进去，这样就会等于是这两块的中间有一个打击比较舒服，然后最后超简单，搞定。对哦，就这么简单。这后面这里呢，就是有这个调高调低。简单来说，就是这一段呢，就是让你去预留从3岁到12岁的空间，或是之后他到一个年纪，他就不需要这个椅背。对，他可能就不需要了。我们其实当初会选这一块，有一个我个人蛮喜欢的一个设计，等一下就跟大家分享。我们先把它弄上车。哎，它真的很轻，跟之前那台比起来，你那之前是全背。之前那台哦，每一次要移动它都很像这样，那个真的是太重。但是对于小小朋友来讲，那个也是。对啊，那毕竟从新生儿做到现在。好，然后另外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块啊，好像 Kiko 他们官网好像也有吧。我不知道，你们可以去找找看。这个呢，就是保护你汽车的坐垫，因为有时候你这个会晃动，久了以后皮啊都被你磨爆，所以我会多垫一个、这个。这过来大家看一下这一台，这一台的是这样子，它是一个绳子配一个 ISOFIX 的这个卡槽。那 ISOFIX 的就是这后面这一根。现在新车几乎都有了，大家都可以看到，这里有一个铁架。这个 ISOFIX 的铁呢，它是连同的整个车体的一个结构，所以为什么大家都会推崇 ISOFIX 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如果是绑定它的话会很稳。然后它这个呢就很简单啊，就是把它扣上去。啊，这个拿下来也示范一下，拿下来就这样，就这一个抽一下，固定好位置了以后呢，前面这一条轻轻一拉，哦，很方便耶，粘住了，搞定了。我们来测试一个之前比较难做到的事情。之前呢，我们的安全座椅呢其实非常厚，所以这个门跟那个门，如果那个门不小心停车场太小挡住了，那基本上就很痛苦。换成这一台以后，宽了啊，宽了，你可以直接从这个地方下来是没有问题。再过来呢，莫亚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它这个杯架是可以收起来的哦，它的收法还蛮特别的。这样子，嗯。
再过来就是它的这个安全带。对，现在就是要用自己车上的安全带。我刚刚说到我很喜欢的一个设计，就是它的安全带呢要穿过旁边这个橘色的，这样它就不会卡住。好，这个有什么效果？如果有发生什么事情的时候，你是直接让他这样子绑安全带，这个安全带的旁边很有可能勒住他的脖子，或者是造成勒痕。橘色的这一块在的时候，如果有什么紧急状况发生，安全带跟他的脖子中间这里还有一点点的空间，所以他比较不会直接勒伤他的脖子。然后如果不用的时候呢，平常你也不用一直把它放回去，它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它的防护机制呢还是很不错的，就左右两边跟这左右两边，它还是有一定的包覆程度的抗撞。你看到、哦、如果车子往另外一边撞过来，它可能头还有这个挡住，就比较不会直接去撞玻璃。这个高度呢可以随着它的身高去做微调，那现在我们应该就是用最低就可以了。好的，那你儿子的新战区已经准备好了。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傻眼，怎么换了一个。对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准备要去接他下课，来看看他第一个反应是什么。呀，爸不不啊，他傻眼，换新的一切，一切吗？对，新的雀。哇，安全带。New chair。你看，你现在要做这个哦。什么啊？跟大人一样哦。布布，你做好了吗？做好了。布布舒服吗？你喜欢吗？喜欢。你看水水放在哪里？你要放哪边？放这里。Yes。哇，好棒哦！好了，我们先开回家吧。Let's go。试一下来了，慢慢下来。OK， 好的，我们已经回到家里了。我觉得呢，他刚刚坐起来其实蛮稳的耶。他整个坐在那边，我原本以为他会在那边晃来晃去，可是我发现还好，其实蛮稳的。他的价格我记得是3600多还是3800，每个品牌不同，反正就是3000多块、4000块这个 range。我觉得他的价格跟他的 CP 值目前感觉是非常值得。因为我原本很担心，想说啊，布布要换新的安全座椅，是不是又要开贵的班？结果发现好像不用，就不同年龄层嘛，他的需求不一样。反正呢，我会把这一次 Kiko 的安全座椅相关资讯放在下方的说明文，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自己去参考看看。那我们频道呢，有很多呢是当初默默在怀布布的时候跟我们一起成长的观众。那我相信你们的小朋友也差不多该换安全座椅了。所以如果你有朋友呢，也是最近也差不多小朋友在这个年纪，可以把这支影片呢分享给他，让他参考看看哦。好的，那如果喜欢今天的影片的话呢，记得给个赞，把这支影片分享出去给你身边。最近小孩年龄跟布布差不多，好像准备也要换一下汽车安全座椅的朋友，就记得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、Facebook 开卷好模式播讲，我们都把它订阅起来。我们就好，我等下帮你剪，我们就下支影片见，拜拜，布布拜拜。它的价格是3000。不要讲话。为什么不要讲话？我说的就吃饭。吃饭不可以讲话是吗？对。